原来也是种负担，自由多得让人心慌。那些你我那样，不要跟我交往。快乐上一人分享，快乐就只剩一半，喝一碗汤，现在介绍的，然后他介绍给我的时候呢，我也是听好像一个这样的 setting， 就是一个 live， 也是民歌餐厅了。然后其实那个原唱呢是宇恒，然后宇恒也是写这首歌的人。然后我觉得宇恒很棒，就是他其实把很多歌都写得很好听，然后他也就是作曲做得很棒。可是现实还是